倒霉了吧？今天闹钟还响。妈呀，迟到了！我要抄小路。小黑怎么还没来呀？我估计今天啊，肯定又睡过头了。对对对，他最爱睡懒觉，这个月都吃了五回了。没错。小黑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是啊，什么还有脸上都是泥巴？掉泥坑里了吗？太倒霉了，今天迟到了，我要抄小路来的，谁给我绊倒了，一下栽到泥坑里面了。你们别叫了，我今天真倒霉到家了。小黑，今天肯定是你的倒霉日。啊，那接下来会不会更倒霉啊？肯定会啊，估计你喝凉水都会塞牙。啊，那怎么办呀？我不想倒霉了。不想倒霉了，让我想想办法。哎，有了，小黑，你只需要用好运粘土来改变你的运气，就不会倒霉了。啊，那哪里有好运粘土呀？没可没有啊，你们没有，我有啊。那破妞，给你拿出来呀。不行不行，这个粘土啊可珍贵了，不能随便给别人的。破妞，我请你吃肯德基怎么样？好，我现在就去拿。这么快？哇塞，这粘土一看就很不错呀。那必须的嘛。破妞，怎么样才能变好运呀？小黑，你只需要把手放到好运粘土上面就可以了。行，我试试。你们俩怎么了？是这么惊讶？小黑，你脸上的泥巴一点都没有了。对，是吗？哎，真的没有了，我是不是变好运了呀？摸了好运粘土，肯定变好运啊！通知通知，小黑来教务处领取粘土奖杯一个。哇，我获得奖杯了！胖妞，谢谢你，我变好运了。